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二，现在被这个上去装修房子，弄好一点点，然后接待游客，这也是对熊的一点收入来源吧。所以现在马上也要过五一劳动节了，家里面呢特别乱，现在兄弟来到那个欧语谢安子去了，所以现在熊二准备在上面搞个网红招待所，欢迎大家来徐家村看，现在。我给大家记录我的生活，加油加油！从沙脚下爬到悬崖村沙底上需要花2个半的小时，天梯几乎垂直，都在60度左右，最高度达到了90度。这就是悬崖村，接下来熊二会在上面发展的会越来越好。现在我们呢要开始爬第1节天梯了，悬崖村沙脚下爬天梯到沙底上需要花2个半小时，一般外地游客走4个小时，本地走2个半小时。以后熊二会在悬崖村会发展的越来越好。我继续爬天梯，记录一下我的生活，展示给大家。终于到这个1/3的这个平台了，哎呦，受不了了！也不知道将来会怎么样，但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下，会发展的越来越好。之前粉丝来了都没有地方住，所以现在熊二决定要把它搞好。加油吧，小猴子！在用力的活着，酸甜苦辣里醒过也醉过，
现在到这个拉卜站了，接近走了2个小时，才到了这个最高的这一座山。还有垂直90度的，还有一段天梯，爬上去我们就到平路了。今天也是熊二为了在悬崖村弄好条件更好的情况下，累的话都不想说了，一直在喘气，气都喘不过来。在路上遇到了一位主播，我俩一起同行了上来。好吧，加油吧，将来会越来越好。我们在悬崖村等你们的到来，会改变的越来越好。加油！加油！太累了，现在马上我们到那上面平地了，看下面都是悬空的，哎呀，在悬崖边上这一节天梯特别斜，哎呀，好累啊！天哪，游客还在跑天梯。这是以前的藤梯，现在全部坏掉了。锅过来接我了，看吧，哇，背得好重，终于可以搬了。还有这么远的路程，要爬到那上面2个天梯，跑到底上，再爬过去走5分钟，我们就到达家里面了。啊，加油吧！这个是我背的，现在一半被一个大哥背回去了，现在可以减轻一半了。这是最后一个天梯了，这段天梯爬完我们就到底了，再走一段这个路我们就到家了，也天要快黑了，现在6点钟了，接近今天爬了3个多小时。开过来哟！大哥好心来接我，现在累得快不行了。这个天气白的，感觉如何？这个感觉怎么样？感觉爽爽的。你看他练的低了。终于快要到了，这家背后就是熊二家了。接近爬了4个小时，到达了家，啊，受不了了。看吧，快到家了，这就是熊二家了，前面这一家。大哥来接我，不然的话可能还在路上累爬。好了，终于到家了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儿，明天更新改造房子。